爱美丝医美用高科技仪器和科学方法，助你达到青春健康的美。冬季现已优惠定制套餐等您来选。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波士顿新闻。这次新闻的主要内容有：美国拜登总统突击访问乌克兰。上周末，波士顿枪击事件导致2人死亡。多名涉嫌在波士顿市中心袭击误人的少年犯被捕。弗雷明汉高中枪击警报引发恐慌。麻州医院因一天内超过10次的火灾警报而关闭至5月。美国拜登总统突击访问乌克兰。美国总统拜登周一对乌克兰进行了未事先宣布的访问，会见乌克兰泽文斯基总统。1年后，基辅仍屹立不倒。拜登在马林斯基宫会见泽连斯基后宣布，他用手指着他的演讲台说道：“乌克兰站着，民主屹立不倒，美国人与你们站在一起，世界也与你们站在一起。”拜登在乌克兰首都停留了5个多小时，与泽连斯基协商下一步行动，向该国阵亡士兵致敬，并在这个被围困的国家会见了美国大使馆工作人员。他总共在乌克兰领土上停留了大约23小时，乘火车往返波兰。这次的访问比较罕见，美国总统很少前往美国或其盟国无法控制领空的冲突区域。除了守卫基辅大使馆的一小队海军陆战队外，美军在乌克兰没有其他驻兵，这使得拜登的访问比美国前任领导人们对战区的访问更加复杂。上周末，波士顿枪击事件导致2人死亡。周六，有2人在波士顿枪击事件中丧生。在 Dorchester， 一名妇女死于多处枪伤；在 Roxbury， 一名男子在枪击事件中死亡，另一名男子受伤。在 Dorchester 枪击事件中，波士顿警方发现32岁的 Diva Elso 患有多处枪伤，而 Elso 在现场被宣布死亡。在 Roxbury， 警方在晚上对 Tremont 30号地区做出了回应，因为有报道称该区域发生了枪击事件。当警方到达时，他们发现2名成年男性有枪伤，2名受害者都被送往当地医院，其中1人被宣布死亡，另一个被认为没有生命危险。目前案件正在调查中。多名涉嫌在波士顿市中心袭击误人的少年犯被捕。多名年龄在12至16岁之间的男孩周日因涉嫌在波士顿市中心制造骚乱并向人们投掷瓶子而被捕。波士顿警方在一份声明中说，当他们到达时， BPD 官员看到一群青少年沿着富兰克林街向霍利街逃离现场，警方立即阻止了这群人，所有男孩都不与警察合作。在警察被叫到地区附近时，共发现有5名成年受害者，其中3人受伤。警方称，其中1人在地上被踢打，另一人被打后脑勺，第3名受害者被打下巴。1名来自 Arlington 的12岁少年，1名来自 Cambridge 的14岁少年和1名来自 Fulham 的16岁少年被捕。他们现在面临包括使用危险武器袭击在内的指控。1名来自 Arlington 的11岁儿童也参与其中，可能涉及更多的嫌疑人。其他几名年龄在15至17岁之间的少年嫌疑人将在进一步调查后被传唤到波士顿少年法庭，警方表示。弗雷明汉高中枪击警报引发恐慌。上周，弗雷明汉高中意外响起了枪击警报，导致几名惊恐的学生从学校逃跑。没有枪手，也没有对公众的威胁，学校官员说。误报是在上午10点20分响起，因为一名维修工人更换了系统电池。弗雷明汉学校负责人告诉媒体，学生被允许从学校休息1天。好消息是，这是虚惊一场，而坏消息是，它导致很多人感到不安。官员告诉媒体，该学区还在考虑为应对发生枪击事件而对学生进行培训。声明说，我们还在汇报整个过程，以及在发生实际事件时如何做得更好，包括为我们的学生推出培训，作为在该地区立即进行的员工培训的延伸下一步。
麻州医院因一天内超过10次的火灾警报而关闭至5月。据悉，布罗克顿医院可能会因本月早些时候发生大规模电气火灾而关闭至5月。2月7日上午，医院的变压器室发生火灾，促使近77名患者撤离，并紧急响应了31辆救护车、10辆消防车、多架梯子和轮椅车。幸好没有人员伤亡的报告。布罗克顿市长说，这是该市有史以来第一次10次连续警报火灾。医院官员表示，他们设计了一个3阶段的时间表来恢复医疗服务。第一阶段包括扩大通道和提供心脏测试、MRI、CT、超声波、放射学等的门诊地点的时间。医院官员还在未来2周内开设2个新的紧急护理中心。以上是这次新闻的全部内容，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爱美丝医美用高科技仪器和科学方法，助你达到青春健康的美。冬季献礼优惠定制套餐等您来选。